说，是说不能顶，我又不能救你，你开的实况你还叫我？我要先点什么？你玩 A P I V D？ 我玩 A D。那就一你就 Q 一点吧，然后 W。Q 一点满，然后 W 点一点就好了。好难哦，我哎。对你我应该可以自己弄。你要自己弄啊？你自己弄。啊？怎么了？哦，你要耳机是不是？他们刚刚讲话。没有你这样子就可以听了吧？没有，他是用这个听的。没有，你用。没有，你这样子应该可以听吧？现在。哦，过来了。猛。因为在 loading 时候没有声音。对啊 ，loading 本来就没有声音，不是吗？他 Q 打不进。Q 是射速 ，W 是跳，然后 E 是清兵。那有这样子，那你们两个换边啊？然后我要跟我 AD carry 啊，当把。可以不要再两只手，一只了。我右脑非常的发达。好啦 ，AD carry。他缺魔吗？缺魔还好。要变这样子，要我变我这样子。我按错了，还在藏宝他们呢，我屁股太大了。出 AD 的话就出，你可以出多兰，可以出。你要到黄色，来到黄色。黄色啊，宝怎么办？把你比较高，当黄色 OK 啊。我们应该不能把队友头卡掉。快走。OK。不等于在照顾什么东西啊？我帮你按个键，你不用按了，你按了。按什么？不用按了，现在没有闪。你的东西。你说你的东西。就是在西。啊喽。你该按 W 啊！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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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啊这！啊这！我先踩！现在全部弄掉了吧？刚刚那都没了。哦好，那还要回去吃吗？有一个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，还有一个。那这个呢？应该是。好吧，哦，你就有。好紧张吧？我这一直各种卖队友，啊你刚破，啊你刚那不破嘞，去吧，夹心蛋糕。你要跳我过去，你要把我顶上去。顶，那不是用走了就过去了吗？不是啊，我走过去他一定会压我啊，所以我一定要跳。哦，要用跳的，好。啊好，我顶过去，我这样，猛。那这个呢？哦，我先过去，然后他下来的时候你跳过来，你看。你先过去，他不会哦。然后你要跳过来，你趁我啊！你他下去的时候你就趁着我跳过来。可以吗？真的可以这样吗？然后你接下来有没有？你刚刚、他下去的时候，了解。等一下啊！下来。OK。然后呢？啊！然后把你让你顶上去。哎，不是。急什么？等一下。
拉杆。还好吗？没事。还好吗？没睡饱。走。哎，但我自己去死了。莫名其妙。哦哦。哎。啊。啊。来。哎。同步率好像不太好。刚刚一个休息之后就没有同步率这种东西。好，顶上去，上去。啊！我为什么？我为什么？啊！吃不到，吃不到。为了要吃。好了，算了啦，不过是个分数。好，我那你还是要下去啊。哦，什么？你去碰它，这个我不用过去啊。这少一个，然后要顶你过去。对，我上不去啊。哇！我上不去啊。哇！夸张。梦。这边这样上不去啊？还是两个都从那边过、啊？对啊，就从上面过啦。妈，你推我去死！我在确认东西。确认怎么推我去死吗？所以要一个跳这边。对，你去死。等一下，我要怎么去？要趁他那个的时候把你顶上去，对不对？要趁他上去的时候把你赶快跳上去，然后把你顶上去，是不是这样？对啊。感觉就是啊，哦，猛是超级玛丽吗？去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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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反方向我很难跳啊！你们倒过来看，哦，我要倒过来，你知道倒立完了，去吧。看我跳慢了，因为跳的人他不需要这个。哎，看了没跳到？难哦！哇！跳我头上，跳我头上。跳我头上。对。儿子。好，你跳，你还是跳我头上。跳。下一个出名最低。二。继续跳。再一次。哎。对。是站得不够直，是不是？站得不够直，可以。这样。哎，一个扭。哎，你没上去有空。没上去，一个扭。再来是中来。哎，是因为我在乱动吗？哎，我要自己跳，我要按跳。太早跳，我太早跳了，一个紧张。跳到四，我说到四的时候你再跳。好。1,2,3,4 然后你要跳，你要再往上跳，你到从这边往那边跳吗？對對對，哦，好，找地以后要。1,2,3 呀。我被歼灭了。好啊！跳到。哇！苟活。1,2,3,4，然后再跳。啊！过了，然后呢？然后你就直接过去。哦。
好，等一下他跳的时候我再跳。紧张。进度还好吗 ？OK OK OK OK，、欸快吃快吃。猴子哥，我倒了。我都叫你一声哥了。这样我怎么上去？用跳的啊，你可以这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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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吗？我有怎样过你吗？对不对？我有怎样过你？没有嘛？没有。也不是你啦。我怎么敢呢？不好意思。我不知道是搭枪了，不好意思。我的喉糖。刚刚。我又变成这么多一个人在玩。没有，玩完了，玩完了，我的。哦，你在等他是不是？已经完成了 ，mission complete。所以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你怎么可以让女生等？等对。冲啊！哎，过头。我在下面好了，冲啊！应该是过关了，这么空。过关了。耶耶。哎，还好分数蛮高的啊。哎呦，好可爱啊！分数蛮高的啊。因为我之前都没有玩到过哎，就是从。很黑的那关之后，后面我就没有玩了。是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要这样排挤？然后我说，为什么你要这样排挤很黑的关卡？你要过来把你顶上去吧。哎呦，好紧张哦！啊，这样我自己去死。吃不到啦，吃不到啦！哎呦，吃不到！真的？干嘛吧？没吃到？别了，别了。回得去吗？那回不去了。不要！我就太过去。没有啊，他往上跳的时候你就可以下去了。你干嘛？是这样吗？可以。哎。加油！OK， 我顶。等一下哦。不要卖错哦。应该他跳上来的时候。卖错会发现什么？我要过去，因为这边过不去。还是可以。可以啊，你可以把我顶上来。那下面那个感觉就可以干嘛哎？但你跳过去。我现在过不去了。好吧。哦，没关系啊，我们过去就好了，我一个过去就好了。好，去吧，去吧。我的。哦，我知道怎么跳，我知道怎么跳。去吧。其实如果有人来冲，你就大屏观看。就是说你差那个。哎，在哪？你在好远的地方。最适合拿来推就是科斯的。猛，但是吃不到。猛，上面的比较多啊，上面的比较多啊，上面的比较多啊。所以现在怎么办？哦，可以走这边回来了。可以。哎。然后这边怎么这样？在上。然后你要过来。你要跟着下来，就是，然后我把你顶上去啊，你先下来，然后我把你顶上去。梦，跳，这哪顶得上去啊？哎，可以，等下不行，刚卡住。这可以直接上去是吗？好，我顶。哦，看来可以直接上去。顶不上去啊，还是。那应该可以直接自己上去。对啊，就跳上去。对啊。所以观众越多，这边越。那我就从这边跳啊，直接上去啊。哦，不行。没有，没有，你踩我头上就好。先。你要先上来。你要拉杆，你要拉杆，拉杆。对啊，哎，我拉不回来啊！那个失去控制。那你去，我跳。是不是？你回来干嘛？来干嘛？刹车不住，控制不住。好吃，好吃。啊！啊，你准备啊？对。